据财新消息报道呢，这一轮的互联网金融专项整治的核心内容，就是在实施方案的要求下，由各省级政府组织辖内监管机构对互联网金融业务活动进行界定，以进行分类处置。同时呢，各类业务线上线下一起抓，建立负面清单，并严格管理准入。多位相关的权威人士表示，该专项整治工作持续不到一年，分摸底排查、清理整顿、评估验收四个阶段，所有工作将于2017年1月底之前完成。